进入七星湖国家湿地公园的那一刻，我被眼前的景色震撼了。满眼的白云，青青的绿草，湖水、绿草、白云、蓝天连在了一起，宛若置身于童话世界，让人陶醉。湖水的面积不大，湿地为完整的保存，一切是那样的生机盎然，让人流连忘返。此刻是下午的6点钟，太阳也快要下班了，在不太强烈的阳光里，云朵显得是那样的梦幻。在乌云遮住的那片湖面，看起来有些阴暗，但又是那样的唯美。此刻我仿佛融化在这片湖水里，在落日的余晖里，三三两两的游客开始折返，湿地公园里也变得空旷起来，但是还是有一些游客不愿意离开。我想他们一定和我一样，贪恋这天空的云，这湖面的水，还有这片芳草地。此刻在我眼前不远的地方，突然云开雾散，宛若天堂般的新世界。我要做的就是勇敢的去拥抱它。我是O2，我们下期再见。